得我们社区非常的脏，有许多的烟蒂和槟榔渣，还有垃圾，然后还有些人会在十点以后喧哗。就是觉得社区有点脏乱，社区好，就是看起来很脏。收集牛奶罐，然后埋进土里面，然后人家丢烟蒂的时候可以把它丢进去，不要丢在走道上面。丢上面刮号的感觉真的很香，等下再改天就写上面，像这样子写乖乖。希望大家的花圃旁边会放一个那个牛奶罐，方便大家丢烟蒂和槟榔渣。